我和作者说话都是毫不客气的。你们聊天了，我当时就意识到了情况不妙。这是个误。当时我还觉得这个人咋奇奇怪怪的，是为了脱稿想和我搞好关系。对方说我送你个小礼物好吗，我说你送我个稿子吧。最可怜的是对方真的写了，他写稿子了，真写了，但是他也提出了他的困惑。不，太崩溃了，我的形象还能不能挽回呀、啊、无处安放的美丽大脚。希望他们可以再约出来，并且双方家长也坚持说一定要办婚礼才行，大部分人都是在婚礼上强行给自己加戏吧。游击他也太狠了些吧。我们拿着筹备婚礼的钱和时间，以后我受了委屈，他们娘家的人没办法为我撑腰，不管我怎么解释，他们始终无法同意我的说法。他呢也是比较的相对来说他也比较绝对俗气，没有那么的走过场。在孝顺这方面不让爸爸妈妈有个遗憾，然后再可以余出一些钱，自己可以做一个旅行，简简单单的清清爽爽的是最好。一句话叫做报复性熬夜嘛，我可实在是太有感触了。快乐的时间总是短暂的，一不留神就到了天亮，凌晨四五点。对对对，很容易的。白天被工作摧残，晚上我又强行的给自己加重。为了戒掉熬夜，我曾经把所有的电子设备放到了客厅，是做手工。除了给我的熬夜增加了副本，就比如说家里特别多客人的时候，有大人有小孩在那聊。那个酒店它就是那种公寓式的，它有个洗衣机，就是哄小孩子睡觉有个白噪音，就是这些东西。马上觉得魂被吸走了，你说我让你活力满满。我也有一个动作，我就是必须把一条腿露在外面。不是，你腿露在外面就会有一点点凉凉，这个姿势吗？我其实要么是就是缩在一起的侧，要么就是正大正它。我家里边有很多很长的、很长的那种枕头。哦，要夹着这样子。对对。到我们这儿也是挺无解的。哦。但我们的爱丝毫未减。哇哦。在两个月前，他休假期间，我偶然发，我们正在吃着热气腾腾的火锅，我看到他的脖子上挂着一枚戒指。